宜兰县政府办理圆山乡内上地区面积563公顷的产地中卫案有1732个地主，也毋过有人是烦恼讲中卫案会去影响到溪北地区20多万人用水安全。县政府表示讲，水利署年底就来完成评估。地方全力支持内上重化，看全力支持内上中会，宜兰圆山乡内上地区农民。争取农地中会10几年，希望解决农水路无够，对外交通无方便这问题。路头矮啊，路头歹嘛，交通无方便啊，地无路，就爱经过人的田路咯。一定全力去支持这个农地重划。地方平台希望加速推动内上中会区，根据县政府统计，全县工程563公顷，关系1732个地主的权益。因为中会案伫深沟净水场边啊，外界烦恼。中会工程带来污染甲水文破坏，县政府表示，水利署针对当地水位评估，年底完成希望这结果应参考，和工程避开覆水流范围。后续会按照期末报告的结果县府这边再来看怎么继续去推动这个内上的一个农地重划不过，这关系宜兰溪北地区27万人啉水安全，有当地水文调查的审查委员表示，过去捌办理2期圆山河流水文调查，经过地电组实测的阶段调查研究结果，证明圆山地区地下水甲河流水水质水量较受开发影响。县政府若要互中会工程避开河流水范围，要向中央争取经费做亲自的调查监测。至少还要多在深沟自来水园区周边再多钻4、5个那个监测井。审查委员指出，亲自调查了后，才知影内上地区的水位变化，找出影响中会开发的政策，避免当地河流水因为开发来消失。公视新闻宜兰报道。